诗篇，幸福全员，刻下誓言，直到永远，不熄灭。阿妹，總有一年，我會老人講嘅，也係我太花假嘅，也係辛苦係有價值嘅。身在一片漆黑的垭口，洒下永恆真愛的火種，點亮每個需要的角落，期待被觸碰。愛的詩篇，應許之戀，詞句間的喜悅多甜美。愛的詩篇，幸福全員，刻下誓言，直到永遠，不熄滅。我嘅花，我係天初嘅花而已。嘿，你跳下去，我在前面等你啊！我這樣會不會被當成小偷啊？不會啦，我在這裡啦，你先跳下去哦，我在門口等你哈。潘老師，鑰匙在門上。Sorry 啊。潘老師，不好意思哦，你的腳還好嗎？沒關係啦。你這個鑰匙下一回別插在這裡，危險。不用擔心啦，我們這一帶的治安一向很好的。那你的腳可以嗎？沒關係，我走啊。開車小心哦。愛見。沒有錯，寬啊！哎呀，我喺吹腳嚟呢，腳吼總都充滿嘅癢嘅，你有看啥？無，伊若手把本意啦吼，本來做古蟲，迄因都美國咯，無事情，要做落去數碼搞路啊。唔對哦，很少會出來哦。小姐啦，歹勢啦，小台吼就會按鈕啦。平常時當然你啊唔過茶海都無多多啦。我頭多，外觀不止哦。哎，佢嘅壽司哦，差啲問風呢。小明明嘅講哦，伊帶嘅片哦，無切的。外觀哦，廖中明哦，上海一個。衝啦！唔對，蘇斯嘅旅行社，我要拍米格嘅簽證。阿英，哎，小台，潘老師你也在啊？我買很好吃的蛋糕，一起吃。你這麼客氣啊？對了對了，我的車停在黃線上，不能停太久。唔對哦，聽先生啊。啊？險賺。險賺。你們先坐一下。一下。停一下黃線有什麼關係？幹嘛那麼急？吃個蛋糕，喝個咖啡再走啊！這麼好吃的蛋糕。我來講，地派啦。茶就挺多厚厚啊，那有挺多馮先生咯。哎呦，我上真嘅啲三小台哦。每次都用皮險的，那成日研究個樣。你要去拍美國簽證係嘛？你請小台去後尾啊，你請李天樹啦。唔是啦，啊，你請啦。唔是啦嘅，怎麼請騙你？小台，我操！這是曹正老師啊，麻煩你幫他辦美國簽證。好，沒問題。天
林小姐工作忙，不用麻烦的。不会不会，一点都不麻烦。我很多客户啊是专门办欧美的那旅行社，一点都不麻烦。可是我这样会欠你人情的。怕欠人情啊，找机会还就好啦。欠人情怎么还呢？我想到再告诉你啊。办好会通知你哦。潘老师，你坐啊。哦，你坐嘛。很好吃哎。我排很久的。潘老师，这个蛋糕算是给你赔罪，害你扭伤了脚。好。 Sorry。是啊。很奶茶。唉，你根本就冇聽到鳳仙啊茶。快吃啦！係啦，其實阿潮成日喺茶嗰買咩？我同行哦，等我開啊！啊？我要大聲哦！哦，好啦好啦，迄個吼有有買茶要同我講啊哈。好好好，繼續先用啦哈。好。好啊。哎，回來啦。啊，很 Q 哦。啊，累死了，逛一整天啊，也没有挑到自己喜欢的车。你要買車？嗯。好，等其他咩好吼，即係出發嚟啦。好錯。嚇？誒，英雄伊唔參賽呢。因為做乜解見賣茶的，我愛做教練，同愛做行李運將。哎呦，跟無通人講，竟然賣茶嘅吼，咩要便宜可以吃茶啊？咩係？夢兒啊，我愛做好茶賺咯。哎呦，跟本來就要賺一賺也沒爽來，你就順沙啊！唔講，大排讀到機哦，就冇好事啊。哎，潘老師，不好意思讓你久等了，今天就要麻煩你了。好。變用啥先行啊？嚟兩行一回。聽聽的事哦。你哦。謝謝啦。潘老師，你可以停一下嗎？啊？我想要開車。你真的可以嗎？大丈夫。啊，乡下風景真的好漂亮哦，空氣又清新，又沒有車，在這邊開車感覺真好。小姐，請你開車的時候專心看路哈，你不要光顧着看風景啦。放心啦，我技術很好的。哎，前面要轉彎哦，小心哦。然後呢？小心了，有車子哦。換擋，剎車！出來！小姐，你路況不熟，技術不好，還要開車很危險，你知不知道？對不起啦。我問你最後一次，你是不是真的要買車？那好啊，過2天有空，別只顧着玩啊，來找我，我陪你練車，把技術練回來，不然車不賣你，很危險。好，謝謝。哎。是我这样。等开。哎，你们也到了。对。
嘿，阿菜，哎，进来进来。哎，当自己家一样。你真的很熟，我跟你讲。阿菜，今天天他聊好。哎，那谁？路上应该很累哈。很累又好渴，真的好热。谢谢。明白啊？北暝无伫要看哦。你这样奶嘞？会出去吗？你像款的吼。好。诶，倒没像最节省啊，怎么大白天的灯都打开啊？对耶，真的耶。可能是年纪大了，忘了吧。阿妹，爸爸，你奶啦？送饭去廿百个啊，现在老几看死了。当梅，阿妹，买老天不管天哦，哦，很爱管的啦，按你意思条吼，较上。你是咱家暴啦。阿嬷，这样的阿爸，你要我饲咪道路不错。不好意思，你们先坐一下。来看一下，你看啦。啊，先坐吧。以前哦，阿棒没记厉害呢，站在家门口，这样双手一插哦，阿江，哎，整个村庄都听得到哦。也要看他这样瘦瘦小小的，他哦，一整只猪哈，他都可以处理得干干净净的。他就好像是母鸡带小鸡一样，照顾好全家。可是哦，阿爸过世之后，他就突然变得好老、好脆弱，好像皮球泄了气一样。是啊，人走了还帮他留灯送饭，他心里面的思念跟爱一定很深。可是我听阿彩说，笨梅整天骂他嫌他呢。那也是一种爱呀。人家说少年夫妻老来伴，整天这样吵吵闹闹的，也是一种幸福啊，是一种两个人才知道的幸福。如果有一天身边那个人不见了，没有人陪他当催购，他心里面呢一定很苦闷，日子要怎么过下去都不知道。孙子啊，阿这样讲吼，往外去台北，摕去太迄啦，按迄阵的话吼，唔就帮我一只孙狗啊哈。好妈，来啦。妈，我这个跌的啦，唔跌几暗铺的呢，有电无够。阿伊听我爹都孙狗啊，忙啊忙去台北啦。还在更加努力，开创梦想公园的胜利。爱的诗篇，一续之恋。好妈，来啦。妈，我这个跌的啦，唔跌几暗铺的呢，有电无够。阿伊听我爹都孙狗啊，忙啊忙去台北啦。好啦妈，不过暗暝仔的呢，爸要起来啊，停5年再个跌好无？
妈，俺爷的好水木的，会让铺面做，啊。我拢得啊，你把整条了。好啦好啦，这样。听讲伊等下去山风真了吧？妈，个爸已经过去的某天山峰啦。唔是讲很多啦，还有无不的，你爸都那个不唔对哦。好啦，俺便宜吼，不过唔通爱讲，你山峰爱做乜嘅咯？我根本迄个婚前得到的啊，伊10岁到就无了，我敢阿要无得到啊。迄阿爸吼，迄死老虎的，一天个偷偷走转去山峰的啦，就唔搬地，偷偷掠掠呢。伊10岁到就无，我一定要去山峰啊，迄真是损失啦。妈，阿爸就无带的啊，你就本期吃用的，好冇？哎呦，唔对，你骂开啦！我无老去讲来，倒来叫伊来亲爱啦。哎，生日，你阿母诶，我太急求的喏，母人平安，万一同我讲法喏。我心肝地愈好，结果是安尼。比死人较罪过啦！好，你来就便宜哈。阿爸哦，伊上因到安逸的地方呢，已经较罪过，我都安排带去上因到那边哦。好啦。听我念吼，俺就便宜哈。好，哎，我洗我哈。好，做得冇？做得。小台啊，我跟阿彩等一下去吊桥那边拍照，你要不要一起去啊？我想我不要去了。为什么？我昨天去康老师他家，看到他妈妈的情况，就心很不忍。我想今天再去看看他。也好啦，有人陪他聊聊天哦，他心情应该会好一点。我们走吧。好。走。潘老师早。我是来看你母亲的，她还好吗？不算太好，可能太想念我爸爸，所以我今天要上山陪他找我爸，可能不能陪你练车。没有关系啦，这时候你母亲最需要是你的陪伴。阿江，阿江啊！邦梅，你好。这阿妹啊，侬来叫我入来啊，好吗？我吗？嘿呐，你呐，我骂你喏。这阿妹啊，我看吼，妆发一讲啦。你听懂我用下胭脂粉，然后探索一下。
棒梅，这盒口红多久了？多久啊？做阿酱差不多8岁时间买的啦，还有30几年了哟啦。棒梅，你看上面哦，都黑黑的、黑噜噜的。这盒口红的年纪比我还要大，不能用了。哎呦，你我不能用了，要明明楚楚的用啊！你看，要戴下哦，很风唧唧的咩？哎，走的啦，走的啦。棒梅，这口红的历史太久了，可能已经变质了，擦上去会中毒，死翘翘哦，会死翘翘。我寄我的给你用，好不好？要胭脂粉哦，迄阿酱夹包送不来的啦。伊册咯，就唔盼的用，上我根本落擦啦。假使吼，因为安尼中毒死翘翘吼，俺妈做得疼去了呀。棒梅，你说的对。棒梅，你看这口的颜色好漂亮，好适合你哦。你擦上去一定很讲讲。啊，来帮你擦，擦的讲讲的，上山去给阿爸看，好不好？哇，好讲讲哦。潘老师，阿妹，呀，你今年看来中奖呢？当奖啊！小台，谢谢你。不要客气啊。干梅，安江哎，我相信呢，阿爸看到你哈，一定跟在你屁股后面乖乖的下山。哎呦，妈个屁股呢？有没有屁手个？哎呀，我的意思就是说，阿爸看到你啊，一定被你迷得团团转。你叫往东，他就往东；你叫往西，他就往西。哎呦，喊我神呐！好啦，来，上山。好，小台，我跟妈先上山。啊，你慢走。哎，我带去向阿姨呢？妈，走唔得啦，人家喺老我出来出去了，哪有喊啊？买那姨妈无闲的喏。哎，我棉花特来买一两万布，喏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陪你们一起上山。反正啊，我也想看看那个很帅的安娜达。那个安娜达，实在。你安娜达一定很帅呀，不然你怎么会那么爱他？哎呦，还没讲跑。阿梅，你惨了。安达尔没有跟你讲吗？我是在银行上班的哎。我是很会算的，我什么都吃，就是不吃亏。你敢吃我的豆腐哦，我要把你吃回来。哎呦，我会啦，冇弄会啦。老豆腐最好吃了，老豆腐最好吃。哎呦，就亏了，冇搞啦，还有很神秘了。阿前条的吼，叫阿爸。就白做CT。系啊，个行卡急掉啊。好。等我等一下。看，流汗了，擦一擦哈。把它整理一下啊。收进去。看，对呀，这样子哦才像一个漂亮的新娘子。走，我们去找你安娜达。
阿江，你看呐，你爸吼，算的啦，这里偷偷的转到山当过来啦，我连跌300岁身高啊！伯母，一定是你心里面的话，阿贝都听到了。我要同伊讲哦，哎呀哦，出去台北了，阿基也越恩爱啦。伊讲哦，其上我全部的事情哦，伊要我来台北请来啦。会啦，会啦。还在更加努力，开创梦想公园的森林。爱的诗篇，一续之恋。转。开心吗？呀，你爸哦，老要读书的这副都很好。系啊，你係阿爸嘅鏡頭啦。这样，唔免同我發圖係，唔能悠閒啊，唔是老娘爸請我要讀書嘅發下來啊。阿妹，你都冇啲翻。幾十年哦，我一吃飯對娘爸哦，送上來送書的。我想到啊，一邊多少老要讀書的，照顧得安好。
这个世界啦，哪样一反对你发福，唔多假事咯，你发更下去，我听讲每年要出头天，係咪？我们下车吧。今天谢谢你哦。不用这么客气啦。我看到伯母聊一桩心事，我也很开心啊。我带你去一个地方。哦。绕过这座湖，阿才家就到了。这湖真的好美哦。真的很美哦。嗯。我以前还画过这座湖哎，没想到现在。怎么了？你看起来心情很不好哎。是因为你阿梅说的话吗？过去我在画坛得到肯定，我都很难过，我不能大声跟我阿梅说，因为她反对我画画。现在她反而开口要我画，我却画不出来。老天爷好像很喜欢跟我开玩笑。其实你自己心里很清楚，你不是画不出来，你是不敢。不是这样，是我的眼睛。不，不是因为你的眼睛，也不是因为你的手，是因为你的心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送你回阿才家。呀，没等我发图还，难以有限啊！是老娘爸请我也读书的发下来啦。你出差啊？係巴叫呀！佢再堅持下去，唔好表態啦，做比較太啊！唔到爱情，该早跟老命运对抗，唔因此，马该就唔惊来攀上上，真系只有依赖。你自己心里很清楚，你不是画不出来，你是不敢。不是因为你的眼睛，也不是因为你的手，是因为你的心。
怎么来了？我来要债的，要什么债啊？我有欠你钱吗？你要不要先把自己整理一下？不好意思啊。我来要人情债的，你的美签办好了。好，谢谢。那你是要吃大餐呢，还是要礼物？我都不要。我要你帮我画一幅画。不行。为什么不行？不行。怎么会不行？3岁小孩都画得出来，你画不出来？我看不到画纸上面的颜色，所以我画不出来。这有什么关系？你只要把我样子画出来就好啦。这个胆小鬼，你要逃避到什么时候？难道你打算这一辈子都不再画画了吗？不管行不行？你一定还很想画，不然的话，你不会留着满屋子的画具啊。既然你还想画，就尽情的画。你忘记所有一切，你忘记你是潘朝生，你忘记你曾经是一个很棒的画家。人家想到你小时候拿起画笔那一种自由自在、无拘无束的感觉，你只要尽情的画就好。只要尽情的画就好，画就好。不要怕，画就好。还在更加努力，开创梦想公园的事。爱的诗篇，一续之恋。
颜色，我看得到颜色了。我看到颜色了，我可以画画了，我可以画画了。小心哦。听一下。现在听到它在动。为龚媛媛所研发的中文3号电脑，已经有中文创世的能力，每秒钟做得处理500以上的中文字，并兼有2万则中文常用的事实和片语，暑假大约的新台币50万元，适合中小企业采用。警察，哪个？我马上讲，这就这啊！水啊，水啊，我现在啦。我老爸无法好讲，我做出好话啊。上次期看到我就欠。水啊！警长鸟，属于有到身上伤残的。还没飞到重考的事情。重考，考2科，唔要考2摆的。考2摆，还能考到5科啊？那先生吼，我也唔死心啦，一定要考2科。为了这件事情哦，这几年，力量上都变到严肃了。歹势呢，不能看小法啦。
继续落去，若先生迄款段吼，已经应该唱团去，吼。礼拜嘅花，同条摆亲无相土啊。同伫尾，会看到咱我迄种耳根啊，礼拜有感动到先生哦。唉，那段时间吼，分先生说的，真的。袂使咩？礼拜拄到按样个困难啊！老实讲啊，那电脑有一些个欢喜啊，那个心当然吼。唔会啦，家己先生的意思啊。真好。安尼啊，做创作嘅人啊，无经过按样个打击啊，发出来个东西是唔会本人感动嘅。嘿啊，礼拜18月份演哦，真的本来好多动东西呢。那样讲，你遐个朋友讲落仪态哦。老小太结婚以后吼，佢本来清太创作自由啦。迄讲我的作品做得成功的话吼，佢就会向外清创邀给你。好啊，既然就会对人好着的。我知啦，人生就会安尼呗。再到结婚以后吼，我尽量做一个好阿爸、好老公啊。也下吼，我拉会6、7岁的呢，明年哦，很想要让我强啊洗身功法。做你个阿爸实在无安过呀。你也发出意讲哦。本钱发动态哈，唔止那事啊，你当做的用爱去搞个发射了。看见世上滚滚嘅浪花，追寻亮嘅真情，化作喜怒哀乐春夏秋冬。你看那天大天穹嘅神奇。Samantha